前几天热，这孩子拿风扇晚上睡觉就冲着自己吹，到底吹感冒了。儿啊，来吃点药来，来。多好啊！我小时候可乐喝这中药了。我就不喜欢这个药。嗯，你不喜欢这个药啊？嗯。那你不喜欢这个药，你就别感冒啊。再以后不能拿那个晚上让风扇往身上吹了啊，那让他摇头啊，那一直往身上吹，那能不感冒吗？烫不烫啊？有点烫，晾一会儿。剩半袋啊，晚上再喝那半袋。当然你姐姐也得吃。姐姐也吃啊？嗯，你们俩都是吹风扇吹的，不烫你就夸的一口就周它。啊？我不想。感冒难受吗？不难受。不难受啊？嗯。不难受也得吃药。你喝一口试试。根本一点都不烫。嗯。烫。烫啥烫啊？烫。不烫，就是温乎。烫。我都喝一大口呢。啥一大口啊？我可乐喝这个。甜丝丝儿。烫。不烫，烫啥烫？烫是那个不能一口都周了。你烫不烫，反正你得喝它锅。喝它吧。不亮，不行了，你慢慢喝也得给我喝它。对，越凉越难喝，越凉就越不甜了。爸爸不烫，但是我烫。为啥我不烫你烫呢？啊？爸爸的皮厚。我皮厚啊。嗯。你皮儿薄。嗯。你看我这多好喝，来干杯。不得。我这蔬菜饮料，快喝吧，别腾了。没烫，晾一晾呢。还晾啥呀？都一点都不烫了，这一点都不热，你还这快喝粥。烫。你先粥半杯，我看看打样。烫咋还粥了呢？那这那边应该就是了。行了吗？行了，去吧。待会儿晚上喝那半袋啊，剩下那半袋。吃点药这么费劲。哎呦我天！来台风了，看这雨下的，跟那个东北冬天刮烟炮似的。这小子到了发烧了，再量一下，别老动弹他呀。35。你看你这腰的就不对劲儿，冲着，别老的，你就夹那块儿，别老动弹它。37.3。
37.3的，现在给你测那啥也测不出来呀。先喝点水吧，多喝点水啊，多尿尿。这孩子上医院开点药。儿啊，来吃药。一人一片呗。那个是中午的。那你今天吃完这些药就能好了。还有晚上的。就发了那一阵烧，再就没发烧。都吃完就好了。